总管，九天有一事，昨天刚北京，有缘大将军，任天主顺，任武灵应，福德延兴，任此任烈，谢云真君，知识福神，与虚实相，玄天上帝，皆皆化身当摩天。消除在岗八十二话
将军任天出顺，任武灵应福德言行，任此任烈谢云真君，知识福神与虚实相，玄天上帝金钱花神当摩天救难三元
人无灵影，福德言行，仁慈能烈，谐云真君，知识福神，与虚实相，先天上帝，皆皆化身当摩天。三元都总管，九天有一
山子能列谢云真君，知识福神与虚实相，玄天上帝皆皆化身当摩天。天上帝皆皆化身当摩天有缘。
山大将军，任天主顺任武灵明，福德言行仁慈仁烈，谢云真君知识福神，与虚实相玄天上帝，皆皆化身当摩天。Oh。
天上地，接花山当宝。